孙中山先生常言，佛教乃救世之人，佛学是哲学之母，宗教是造成民族和维持民族一种雄大之自然力，人民不可无宗教之思想。研究佛学，可补科学之偏。很多人对佛教因为不了解便去误解，其实佛教何止能科学之偏，还能弥补法律的不足。相信很多人会认同这一点。今天我们分享一篇朱清时物理学步入禅境，缘起性空，一切事物都最终回归于物质，不生不灭，不增不减。20世纪是人类历史上一个引人注目的时期，在这个时段，人类一方面尽情享受着自然科学带来的巨大物质财富，包括核能、激光、电子技术等等；另一方面，却对其中一些基本观念缺乏了解，甚至拒绝接受。然而，这些观念实际上有着严谨的科学依据，但很少有人真正理解它们，因此它们并没有得到广泛重视和接受。以下报道凸显了这一现象。中新网北京8月19日消息，霍金在昨天的科普报告中仅获得了2-3次掌声，全场几乎没有笑声。他的理论太复杂，以至于大多数来自北大和清华的学生都表示理解困难。据北京晨报报道，昨天下午，北京国际会议中心外排起了数百米的长队，有人在门口私下出售门票，价格至少为500元一张，还有不少人咨询退票，因为他们已经提前离场，实在听不懂。霍金在这次报告中讲述的是宇宙的起源，其基础是当代自然科学的最新成就——弦论。只有真正理解这个理论的人，才能感受到它带来的敬畏、惊叹和震撼。本文试图以更容易理解的语言，简要解释弦论的主要概念，希望读者能够体验到一些敬畏和对宇宙奥秘的一瞥。我们将从著名哲学家施泰格缪勒 Wolfgang Steigmüller 在当代哲学主流一书中的一段引言开始。他写道：未来的一代人将会问，20世纪的错误是什么？对于这个问题，他们会回答说，在20世纪，唯物主义哲学即将物质视为唯一真正的实在物的哲学，不仅成为世界上许多国家官方世界观的一部分，而且在西方哲学，尤其是身心讨论领域，也经常占主导地位。然而，与此同时，物质的本质却一直是使这个世纪的科学感到最为困扰、最难解决和最难理解的概念。这意味着，一方面以唯物主义为标志的哲学流行，但另一方面，对于物质究竟是什么却一筹莫展。施泰格缪勒在这里看到了20世纪的错误2。你可能会问，究竟什么是物质？为什么它成为科学中最为困扰、最难解决和最难理解的概念？早在古希腊时代，原子论者猜想物质是宇宙中永恒的构建块，一切事物都起源于它，最终又回归于它。物质不生不灭，不增不减，是世界过程的绝对起点和终点。物质被看作普遍、不变的东西，是绝对实体和基础。实体是指实实在在的客观存在，物质及其属性必须独立于人类的意识存在。后来，以牛顿力学为基础的经典物理学延续了古代原子论的观点，将物质归结为具有某些绝对不变属性的质点集合。质点概念原本是对固体整体运动的一种抽象描述，但它成功应用于液体、气体甚至热现象中。对于所有这些可经历机械运动的物质形态，物理学称之为实物，自然哲学则称之为实体，将物质视为物体，再将物质视为实体，与牛顿力学中质量的特殊地位和作用密切相关。牛顿之所以将质量定义为物质的量度，是因为在任何机械运动和化学反应中，质量保持不变，质量被认为是物质本身的固有属性。它代表了物质永不消失或实体不改变的原则的具体表现。以牛顿力学为代表的经典物理学，在19世纪末取得了巨大成功，这使得唯物主义哲学中将物质视为绝对实体的观念
成为了20世纪主导地位的哲学。正如前文引用的施泰格缪勒的名言所指出的那样，然而20世纪爱因斯坦提出的相对论开始揭示出物质实体观的错误。首先，相对论证明了质量与速度有关，同一个物体在不同的参考系中具有不同的质量值。想象一个人推动一辆没有阻力的小板车，只要继续推动，速度将不断增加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的质量也会增加。开始时仿佛装满了木柴，然后好像装满了钢铁，最后仿佛装有整个地球。当小板车达到光速时，其质量变得无限大，在这一点上，无论施加多大的力量，它都无法再加速。当物体的速度接近光速时，为了继续增加其速度，需要不断向其施加能量。但是，这些额外的能量并不消失，而是转化为质量。爱因斯坦阐明了质量与能量之间的相互转化关系，并提出了著名的质能方程，能量等于质量乘以光速的平方。不久后，科学家们发现了核裂变和链式反应，这些过程将部分质量转化为巨大的能量释放。现在，熟悉原子弹的人们都知道质量可以被转化为能量。由于质量不再是不变的属性，那种将质量视为物质数量的概念变得毫无意义。随着物质与能量可以相互转化的认知，能量不再被视为实体，因此物质也不再能被视为实体。同时，科学家们对物质结构的认识也迅速发展。在20世纪30年代之前，经典物理学普遍认为物质由分子构成，分子由原子组成，原子被视为构成物质的最小基本单位。然而，1932年，科学家通过研究证实，原子由电子、中子和质子组成。随后，科学家将比原子和更微小的粒子，如质子、中子等，视为物质微观结构的第三个层次，统称为基本粒子。1964年，美国物理学家马雷·盖尔曼大胆提出了新理论：质子和中子并非最基本的颗粒，它们是由更微小的粒子夸克构成的。为了寻找夸克，全球优秀的物理学家努力了20年。尽管一些实验现象证实了夸克的存在，但单个夸克至今仍未被发现。夸克的真正面目仍然是个谜。粒子物理学家解释称，夸克是极不稳定的、寿命极短的粒子，只能在束缚状态下稳定存在，不能独立存在。此外，除了少数几种寿命特别长的稳定粒子，如光子、中微子、电子和质子之外，目前已知的300多种基本粒子几乎都是瞬息即逝的。例如，通过弱相互作用衰变的粒子中有20多种，其中派加减介子的寿命大致为 2.6 乘10⁸秒，即派加减介子在1/1000秒就会衰变为其他粒子。通过电磁相互作用衰变的粒子共有2种，它们的寿命相较之下要短得多。派零介子的寿命仅为 0.84 乘10⁻16秒，而伊塔介子的寿命更短，仅为3乘10⁻19秒。与派加减介子相比，它们的寿命短了8到11个数量级之多。然而，最短寿命的粒子应属于通过强相互作用衰变的共振态粒子，例如德尔塔粒子、粒子等。这些粒子众多，占据基本粒子家族成员的1半以上，总计超过200种。它们的寿命之短令人震惊，以至于很难用确切的词汇来描述它们的衰变过程。即使粒子物理学家利用最先进的实验手段，也无法直接测量它们的寿命，只能通过间接方法来推算。它们的生命只存在于大约10至28秒的时间内，寿命极为短暂。那么，为什么大多数基本粒子的寿命如此短暂呢？如何理解我们的物质世界是建立在这些瞬息即逝的砖块上呢？到了20世纪后期，物理学的前沿领域弦论的发展，进一步推动了我们对物质本质的理解。